亲爱的农友们，若您想知道如何确保您的农作物可以长期在功能健全的土壤上健康盛产的话，请看这段 Azoprimo 短视频。独特的颗粒黄腐酸，当农友们的耕地出现下列三种土壤的情况的话，农作物的长势及收成必然受到负面的影响。一、土壤干旱时出现开裂、硬化，影响植物生长。二、雨后土壤积水，农作物根部无法呼吸，在积水的地段必须挖沟排水，避免根部坏死。三、过度使用生鸡粪导致土壤盐分累积，这是因为大量生产的商业农作物，如油棕、稻米、蔬菜、水果等，它们往往都采用密集耕种的方法，在耕地上反复大量使用化肥或生鸡粪，因此原本健康的土壤在这些化肥或生鸡粪的作用下逐渐硬化，失去基本功能，如保肥、透水及透气能力。针对上述的问题，石马公司 Benmeyer AgriCare 开发了 Azoprimo。 Azoprimo 是一种特制的颗粒黄腐酸，它含有丰富的植物源黄腐酸、多元氨基酸、有机质及超过70种的天然微量元素，它是经过严谨的发酵过程制造而成的颗粒产品。在农地里，在土壤添加了 Azoprimo 之后，农作物的成长都得到大幅度的改善，其中最明显的莫过于 Azoprimo 大力提高了土壤缺少的植物源有机质及天然微量元素。 Azoprimo 成功将苍白无力的土壤变成肥沃的黑土，因为它有效地发挥其独特的植物源黄腐酸及腐殖酸的功效，同时在70多种的微量元素补充下，提升了土壤内相关的能量储备，从而提升土壤的保肥、保水、透气及生命力。在相同的肥料剂量下， Azoprimo 提升了农作物对肥料的使用率。使用 Azoprimo 的一方，相比之下，农作物长得更快更壮。此外， Azoprimo 也可以与颗粒肥以1:1的比例混合使用，以发挥减肥增效的功能。因此， Azoprimo 不但提高了作物对肥料的使用率，它降低了肥料的流失，达到了护土环保的功效。此外，以2:2:1比例搭配 Azoprimo Novatec Supreme Salutis MGS 的混合，可以迅速让荒废的榴莲园长满健康的叶子，快速恢复有效的光合作用。有兴趣的农友们，请参考这里建议的使用剂量及使用方法。进一步的详情可以向石马公司 Benmeyer AgriCare 在您附近指定的代理商询问，或联络石马公司代表 WhatsApp 0192952278及0193639037。Azoprimo 土壤健康系列之修复土壤的天然功能，由石马公司 Benmeyer AgriCare 精心开发，诚意推荐。